从恐怖之王到巴勒斯坦国父，中东不死鸟阿拉法特的传奇人生。巴以开战1个月，以色列正面战场疲软，背地里阴招耍的倒是越来越溜。10月18号，哈马斯领袖哈尼亚的儿子被加沙地带的以军定点斩首，尸骨无存。以军又突袭了一名哈马斯头领的老家，活捉了他的近亲。如此种种，才知道曾经以中东不死鸟闻名于世的阿拉法特有多厉害。说起阿拉法特，巴勒斯坦乃至全世界对他的评价都褒贬不一，有人尊称他为巴勒斯坦国父，有人痛斥他为恐怖主义头目。从地主家傻儿子到巴解组织领袖，从恐怖之王到诺贝尔和平奖获得者，他的一生可谓传奇，真应了那句是圣是魔未可轻易。阿拉法特究竟是怎么死的，让巴勒斯坦人多年之后仍然耿耿于怀？他波澜壮阔的一生又给中东乃至全世界带来了什么？今天我们就来聊一聊中东著名硬核狠人阿拉法特的彪悍事迹以及他的神秘死亡。2004年11月11号，以色列摩萨德办公大楼内到处洋溢着浓浓的喜气，大家开心的原因很简单，阿拉法终于在法国断气了。多年以来，摩萨德为了弄死这个眼中钉肉中刺，各种手段无所不用其极，下毒、枪杀、车祸、轰炸挨个试了一遍，甚至还曾不止一次利用美色，结果愣是连阿拉法特的皮儿都没伤到。在第57次暗杀行动宣告失败后，摩萨德早已从全球4大情报组织之一沦为了国际社会的笑柄。如今这位让自己丢尽了脸的老头终于一命呜呼，摩萨德上下兴奋之情溢于言表。可还没等他们高兴多久，危机就出现了。巴解组织认定阿拉法特死于以色列人之手，扬言要进行以血还血式的报复。这下子不光摩萨德慌了，以色列政府也是头疼不已。本来阿拉法特没死的时候，巴解组织已经渐渐不成气候了。如今巴以两国再结死仇，巴勒斯坦的怒火很长一段时间都不会平息。眼见事态不妙，摩萨德连忙开始甩锅，声称不是自己干的，而是巴解组织为了煽动民意对前领袖痛下杀手。如此荒谬的言论，以色列政府竟然信了。如此神逻辑，怪不得如今能说出是哈马斯轰炸了加沙儿童医院的惊世之语。巴解组织当然不会被摩萨德的花言巧语忽悠，他们一定要向以色列讨个说法。毕竟阿拉法特对巴勒斯坦而言几乎可以等同于国家的象征，他在异国他乡被人谋害，巴勒斯坦因此而蒙受了莫大耻辱。曾经的阿拉法特在巴勒斯坦人的心目中远没有这般崇高的地位。第一次中东战争爆发时，他只是一个19岁的娃娃兵，放弃了安稳的学业，跑到战场上为祖国争口气。如果不是以色列的步步紧逼，阿拉法特的一生原本可以养尊处优的平稳度过。他在1929年出生于耶路撒冷，父亲是买卖开遍中东各国的著名豪商，母亲则是埃及名流之女。可以说阿拉法特是含着金钥匙出生的。从小衣来伸手饭来张口，难得没有养成公子哥的恶习。他天资聪颖，学习勤奋，长大后顺利考进了开罗大学。正当阿拉法特美滋滋地享受着校园生活时，1948年的某一天，噩耗传来了。他的父亲和外公受中东战争波及，死在了以色列人的手上。痛失亲人的阿拉法特当即决定投笔从戎，向以色列报仇雪恨。加入了中东联军，在对以作战中表现十分英勇。可正所谓将熊熊一窝，由于联军指挥官拉胯的离谱，底下士兵再卖力也没用。第一次中东战争以联军的完败而告终。目睹了败局的阿拉法特痛定思痛，觉得这么盲打乱冲不是个事儿，想要有效打击以军，自己得攒下一套人马。于是他开始了漫长的卧薪尝胆，先是回归校园蛰伏起来发展同学，而后又辗转加入埃及、科威特等国的军队，积累自己的人脉和嫡系部队。1959年，阿拉法特觉得一切条件都已经成熟，正式成立了法塔赫。在不久的将来，他将成为巴解组织的大脑，深刻影响中东乃至全世界的格局。当时的他思想还比较幼稚，竟然寄希望于巴方各派团结一致组成联合政府，穆斯林势力位居领导地位。所幸亲历过战争的他没傻到家，还知道武装力量才是最大保障，在呼唤爱与和平的同时，也没忘了组建部队。阿拉法特的嫡系部队有一个无比中二的名字——暴风战队。他之所以将部队如此命名，是希望战士们能够像暴风一样席卷以色列，为巴勒斯坦雪耻。巴方各派没完没了窝里斗的可悲场面，让阿拉法特很快丢掉了联合政府的美好幻想。正所谓乱世用重点，果断决定去他的民主自由理论，干脆利用手头一切军事力量一棍子捅到底。1964年，巴解组织正式在阿拉法特的推动下宣告成立。
为了更好地控制这个新生的军事力量，专门规定巴解组织的一切军事行动都要听命于法塔赫的遥控。可伴随着人员规模的急剧膨胀，组织架构失控不可避免，阿拉法特逐渐管不住手下将士了。巴解组织成立之初并不是一个恐怖组织，它的行动目标是实现巴勒斯坦地区的解放。可随着和犹太民族有血海深仇的人越来越多的加入，巴解组织的行动规模和烈度已经彻底失控了。组织内的大量战士想要向以色列全面开战，为了促成大战，他们不惜大搞恐怖主义活动，激怒以军下场。阿拉法特此时想肃清巴解组织纪律，早就来不及了。组织的战士们已经习惯了恐怖袭击式的军事行动，先是刺杀约旦国王，后是炮制慕尼黑惨案，甚至连英国大使都敢杀害。巴解组织把能得罪的国家通通得罪了个遍。于是乎，阿拉法特身为巴解组织的领袖，被动地成为了闻名于世的恐怖之王。虽然如此种种并非他的本意，但他还是践行了革命领导人的基本责任，将组织做过的恶都揽到了自己身上，并承诺一定会规训手下的行为。但以老美为首的五眼联盟及中东各国对阿拉法特已经彻底没耐心了。老美嫌他成天给以色列添堵，中东各国嫌他经常捣乱，搅得大家不得安宁，纷纷派出军队对巴解组织进行镇压。这些国家的针对听起来可怕，可阿拉法特并不慌。巴解组织并没有触犯到老美在石油资源、美元霸权等方面的根本利益，因此军事行动一般以有枣没枣打三竿子的心态进行，并不十分认真。中东各国最擅长的便是内讧，打巴解组织更是无法团结，根本不足为惧。真正让阿拉法特狼狈不堪的，还是来自以色列的鸣枪案件。为了彻底断绝巴勒斯坦人的复国渴望，以方对巴解组织展开了为期几十年的围剿。对于领袖阿拉法特，以色列人当然不可能手软。从1985年制造空难失败开始，以色列摩萨德先后针对他策划了57起暗杀行动。也许是以方情报人员业务不精，也许是阿拉法特福大命大，总之这些行动全都失败了，因此获得了中东不死鸟的绰号。长期的挫败让阿拉法特的军事思想更加成熟，他开始寻找一种更为稳健的方式，实现巴勒斯坦民族的独立解放。在内政领域，他严厉约束巴解组织的军事行动，试图洗刷掉恐怖组织的恶名。在外交方面，他积极跟欧美、亚非拉各国进行沟通交流，取得了一些国际支持。他的努力奏效了。1988年，巴勒斯坦成功复国，他成了人人敬仰的伟大国父。1993年，巴以两国迎来了短暂的和解，他正是因为这项成就获得了诺贝尔和平奖章。晚年的阿拉法特改弦更张，将主要精力放在反恐事业上。如果他能活得久一些，也许巴勒斯坦能够迎来真正的和平。可历史没有如果，他在2004年被人暗害身亡。尸检报告显示，阿拉法特死于剧毒元素钴，而究竟谁是投毒者，无论法医还是警方都说不出个所以然。时至今日，阿拉法特的死亡依然是一个谜，巴以两国的和平也因为他的猝然离世，彻底成为了泡影。剑拔弩张的两国有可能在未来的某一天握手言和吗？巴勒斯坦地区何时才能看见希望的曙光？欢迎大家在评论区留言讨论。